测试了一下，看你们的默契还在不在，然后就听到这个指令之后做出反应就可以。第一个是请一起做出肖战最习惯性的动作。我自己都不知道啊，可以在拍这个的时候就是他就爱点眼药水，眼药水，对，眼药水，对对对，感觉就是一波反应非常好。因为有时候你知道旁人看自己会比自己要清晰一些。对，好，第二道题来了，请一起做出一博拍照最爱用的 pose。 难道不是抄袭？不是，难道他不是就是那种难道不是这样吗？不知道，随便看心情拍照。你这个是自拍吗？对啊，就自拍啊。哦，不然呢？然后第三道题，请说出在《陈情令》剧组最常说到的一个词是。绝了！哎，惊了，惊了！任何事情都可以说，就比如说昨天拍了一场剧类的时候，哇，惊了！当时喜欢说这个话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嗯。就很热吧，就很热，对，就是我现在想起来就热，就各种热，在不同地方热，热晒啊，晒然后热，真的真的热，睁不开眼。上一次一博在我们的采访当中有讲到说自己想带走病神魏国，但是肖战带走了陈情。啊，对，我跟那个杨总提了。说他带到北京了，但是一直没联系，还没给我。哦，你说那个道具是吧？对对对，因为陈奇，哎，陈奇他们做了很多根儿，好不好？但是不是那个啊？你说剧里面的那个啊？当然不是，我带走不是剧里面的那根，剧里面都换了好多根了，因为我不是转那个笛子吗？就是转它就会碎，就有时候没接住它就会碎。还没有给你吗？嗯，可能我俩都忘了吧。都忘了。嗯，久。对，因为那个东西好像挺难运的，因为是还是它那个是真的兵器嘛。它那个里面是真的是剑，就是真的是剑，就开过刃的那种。嗯，没开好像。开了吧，那把真的好像开了一把。哦。嗯，好，然后现在就是肖战的一些电影不是中秋的票房。啊。哇。好，谢谢谢谢谢谢。战哥跟我说了让我去看，我说赶紧去看吧，对，去看，我说我也想去，但是他好像在山里，对，他拍摄的那个地方不太方便，对，没有电影院，对对对，对对对。然后再就是一博的近况，也是中秋节的时候，就是你的那个中秋的表演，湖南卫视的那个，对对对对对，就是肖战的遗憾吗？有关注，就是演的那个。就是类似于片段的那个，对不对？对对对对对对，那个还蛮火的，对对对。我以为他没看呢，不是，你真懂，现在打开，就是打开互联网，就是会看得到。Okay。 对，那因为那个还真的还挺好的，而且我觉得，嗯，有进步，真的真的是，真的真的真的。听到被夸赞有进步。我会继续追赶您的。哎呦喂！想知道你们怎么机智的面对催婚这件事？哦，催婚是吧？哦，还不急，我还没到年龄啊，不急啊，对啊对啊，不急。嗯，催什么？我还没到年龄就要催婚？啊，嗯，刚可以结婚的年龄就要结婚吗？替你们报仇了，替你们打此戏中最令人可恨的女人，期待着吧。来人啊，救命啊，我出来救命啊，同样要惩治我的家人，你是什么东西也敢这样撒野？哎，我又给了你巴掌。哎，不重要，哎，不重要。啊，你敢做这种事儿，岐山温氏跟颍川王氏都不会放过你的。什么？等一下，等一下。怕人的犄角，贱婢。
闭嘴！啊！我就往这边倒一点。王林正说完他的对白，你才啪，这个才给他。又给了他一个。如果他知道你这样欺负我，他不会放过你的。怎么样？是砍手还是砍脚啊？还是烧仙府？还是派万人大阵将我莲花木夷为平地？闭嘴！啊！啊！眉山雨是总监的尾。我这么可怜，观众，我不是一个坏人，你要对我好一点，不要骂我。哇，好字啊，果真是上上品。写的这么小，你试试。哦，不行，那不得了。哇哦，厉害哦！哇哦，哎，你很像那种网上那种字的啥？肖啊，因为说写王肖就有毒问题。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，这个也抹掉。你为什么学这个？我小时候学了可多的东西了。我也学过，我怎么写成这样？我小时候也学过五根毛笔。真的吗？软笔啊。王老师，王老师可以教我。我鬼信你小时候学过。没有，我认真写。你认真写？不会。但是我是真的写。肖，写到吧。站！哇哦，好棒哦！好，没问题。OK， 没问题，两位收工，谢谢。谢谢导演，谢谢导演，辛苦各位老师，谢谢导演。行，青博也来，青博也来。五音，把那个收掉。好热，今天我这衣服特别好。太厚了，史上最厚的衣服吧。这什么？来了，今天一天都没有看到旺季。